今天我们要来介绍的是 Listen to the Birds 这系列的音效书，硬页的音效书。那我觉得这系列很适合跟大概年纪很小的小朋友就可以开始一起共读了。那只是像我们这种还在口腔期，像他这样子很容易放到嘴巴里的话，妈妈还是要稍微看一下，不然可能突然那个……好，你们开心？好，那我们来开始念，好不好？那这系列目前为止已经出了应该是8本吧。第一本是顺序其实我不太记得了，就是 Music， 然后 Farm Pets Things That Go Jungle Countryside， 然后今年这个月又出了2本新的是什么呢？一个是 Baby Animals， 弟弟手上这一本，然后另外一本是 Birds， 一个是鸟类。那我们就先看一下新的好不好？之前旧的有介绍过了。Baby Animals， 来弟弟我们一起来看。What noise do the lamps make？我们先看一下我们有没有把它的电池开关打开。有，后面有个电池开关，记得要选到 on 才有声音。What noise do the lamps make？ 你们按一下，来跟妈妈一起按一下。来弟弟，打开。你们听到？有没有听到？有没有听到？是小羊的叫声呢。好，那我们再看下一页，这下一页是什么东西的叫声？弟弟好喜欢翻书哦，每次都不让妈妈翻妈妈的那一页。Can you hear the little kitten？ 你要自己按是不是？他这个，因为我们家弟弟现在才9个月大，所以他自己按还是有点困难。但是妈妈可以，因为它这是一个触控式的晶片，只要轻轻的摸就会有声音。可是因为它这个点呢没有很大，所以小朋友他这么小的年纪，在1岁以下，他可能还是需要妈妈用手来帮他按一下。那1岁以上应该就可以自己按了。然后刚才 Little Kittens 有听过了吗？然后再来是 Listen to the Baby Donkey。那小驴子宝宝的声音是什么呢？要不要来听听看？驴子宝宝原来是这样叫的。喜欢齁。Can you bark like a puppy？ 对，但是通常有声音的书，小朋友都会非常有兴趣。所以，只要一开始他对书没有很有兴趣的小朋友，你可以试着给他听这种有音效的书。或者是可以一起唱的书。然后 squeak little piglet squeak squeak 就是小猪，来叫一下小猪好不好？来小猪，对，小猪叫声好可爱哦。再来 What do the chicks sound like？ 那小鸡怎么叫呢？我们试试看小鸡怎么叫。好，然后最后呢，只要是大一点的小朋友的话，可以看最后面，然后试着学这后面每一种动物的叫声 ，lamb、kitten、donkey、puppy、piglet、chick， 这样子他们可以记得是每一种动物的英文名称，然后还有它们的叫声是什么，然后回去不忘记的话就可以回去复习一下。那这么年纪那么小的小 baby 的话，没关系，就给他听，让他玩一玩就好了哦。然后再来是哪一本呢？接下来我们来看一本是 Listen to the Birds， 这也是这个月出版的新书。那弟弟你要不要让我妈妈翻一下呢？他喜欢抓书的话就让他抓，可是要放到嘴巴里的时候，通常我都会跟他讲一下说，这个书是用来翻的，不是用来吃的。好 ，Can you hear the cuckoo？ 你可以听到杜鹃鸟，也就是布谷鸟的叫声吗？那我们来按一下布谷鸟、杜鹃鸟怎么叫？布谷。好，然后再来。What noise do blue tits make？ 那蓝山雀是怎么叫的呢？这个 blue tits 这个我也是回去查字典才知道叫做蓝山雀。好好听哦。然后再来呢 ，Listen to the magpies in the forest。magpie 应该是喜鹊吧？弟弟喜欢哈。
那哎呦，你已经翻到后面这页，那中间的页让妈妈翻一下，按一下好不好？哦，还是你要先听这个？好，那我们来先听这个好。The streets are full of noisy pigeons。你要帮妈妈按一下吗？来，弟弟手太短了，按不到。按一下，来按一下。对，是鸽子的叫声。它的音效都非常，这系列的音效书音效都非常的逼真。然后 ，Can you hear the nightingale's beautiful sound？ 你可以听到夜莺的美妙的歌声吗？它的插画风格也很疗愈，非常非常美的插画，有小松鼠啊、毛毛虫啊。然后再来呢，最后一页是什么呢 ？Listen to the chirpy blackbird in the tree。这个有一种鸟好像叫做黑冬鸟吧，我上网查的。然后它也有一些别名，像反蛇鸟。这个，哎，对你按到了，好厉害哦！来，再跟我一次，按一次。按一次，对 ，Blackbird， 这是黑鸟的叫声。好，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最后面，它有给你复习一遍 Cuckoo、Blue Tits、Magpie、Nightingale、Pigeon 和 Blackbird。那这系列呢，就6种鸟。Listen to the birds。好，弟弟你喜欢吗？喜欢哈。那拜拜喽。